好，再来看到美国刚出炉的二月份零售销售以及就业数据都优于预期，不过美股呢却没有办法驱散投资人对于大陆经济成长放缓，还有乌克兰局势紧张的担忧。美股三大指数13号是开高走低，全面下挫。另外在欧股的部分，欧洲股市也受到了大陆经济数据让人失望的影响，欧洲各主要指数普遍下跌。详细内容我们带来看欧美股市。